大家好，我是山羊。我是尚杰，今天是4月18号，天气比较好啊。昨天洗了衣服在晒着，我们今天就来接着补围墙。先来把垒墙的地基修一修，修平整一点。你能挖不？能挖嘞，这个我只要稍微挖一下就行了，不是很费劲。前段时间趁着没下雨，垒的这一半感觉还挺好啊。现在要接着搞砖头，垒旁边这一段了。上节在清理砖头，我就来捡一点瓦片。这种是盖在围墙上的，想不到还挺完整啊。拿到旁边去。好热呀，我感觉我已经汗湿了。是这样子的。只要一出太阳，就感觉夏天来了。夏天是来了呀。明天30多度嘞，我的妈呀！正好晒衣服。这里有一块好厚的水泥。那棵树上有一只红嘴蓝雀，一直在那里叫啊，声音又不好听，但是它颜值很高，两根尾羽特别的长，有点像凤凰啊。上节的这一堆砖头也快搞完了，快吧，速度很快啊。不过最后那一堆才是重头戏。忙了这么久，感觉肚子不是很舒服啊。好像有一点点痛是吧？不是，就是难受，也不痛。怕中暑，来个藿香正气水。我来喝点茶。太上头了。我也喝一点。哇，好苦哦。休息了一会儿，接着干活了。杨师傅说，后面那一大堆砖头先不管它，要先把这些倒掉的砖清理出来。倒掉的围墙里面也有很多可以用的砖嘞。有。今天就垒到这里吧，人都有点发晕了，可能好久没有这样晒过太阳了。一晒那个体感温度我感觉有37、38度，特别的热，还要搞几天。哎呀，也不容易，这玩意儿垒的。休息了一会儿，准备做饭了。来摘一点紫苏和葱花。三角树的葱花长得好好啊，这一段时间雨水很足嘛，长得特别的大。旁边的朱顶红都已经要开花了，感觉迫不及待呀。配料找齐了，家里啥都有，真的好方便啊。今天吃一个香辣大虾，再来一个猪血焖豆腐。猪血还是早上买的新鲜的嘞。猪血焖豆腐最重要的就是这个胡椒粉，先来碾一点。
再来把虾处理一下。烧点开水，给猪血先垫一下形。猪血好了，给它捞出来凉着。菜备好了，做饭。先来烧一点水，水滚了之后加点盐，把豆腐也焯一下。出锅前来点胡椒粉、葱花。先来一块豆腐，要这种泡在汤汁里的。哇，好好吃。好香啊，非常的鲜美，有大厨的风范呢。吃饭喽！赶紧来一口。最近杨师傅身体不太好嘛，一直吃的比较清淡。今天做2个大菜，好吃吧？好吃。哇塞，这个胡椒粉真的绝了，好鲜！加在里面，特别的提味。原来我跟大厨之间只差了一道胡椒粉，之前没放没这么好吃，是吧？之前也好吃啊，放了更好吃啊。放了之后那个味道升华了，直接。
汤鲜味美。嗯，主要是喉咙感觉也好的差不多了，因为有点感冒嘛，吃了药，然后这2天气温也上来了。他前几天那个样子，一看就是生病了，人都没劲了。吃东西食欲也不太好哦。啊，干个杯吧。干呀！庆祝一下，你终于快好起来了。庆祝一下围墙又来了一段。来，干杯。今天这个虾都没放辣椒的，但是好香哦，煎了一下。香吧？清理的特别干净。自己做的那肯定不。之前有时候在外面吃虾，能看到那种黑色的虾线。也正常的，人家一天要卖那么多。来一勺汤吧，这汤真的太鲜了。汤泡饭。好简单哦。就是油盐、生抽、胡椒粉。对，就是这叫什么调味料吧？就这些哦。配菜就是葱花、姜、蒜、葱花，然后辣椒粉。因为新鲜。猪血其实今天搞了好多嘞，那个摊子的老板给了我们一大盆。我提前跟他订的，我说订6块钱的，结果他给我搞了10块钱，因为我经常在他那里买，他就说送点给我。加量不加价是吧？对，加量不加价。然后给邻居，送了一半。也送了一盆过去啊。也是一小盆。这样的话，我们正好都吃一餐嘛。猪水也不好一直放着。就是要当天买当天吃。哇。这汤真的很好喝。太鲜了。